吃，好吃极了。有3只狼饿着肚子在睡午觉。野狼1号听到动静，睁开一只眼，偷偷地看着。有什么东西？鸡，是一只鸡。野狼1号舔了舔舌头，流下了口水。兄弟们，好吃的送上门来了！醒醒，醒醒，快醒醒！野狼1号压低声音，悄悄地叫醒了野狼2号和3号。喂，我饿得不能动了，你去把它抓来。野狼1号歪着头对野狼2号说。野狼2号也馋地舔了舔舌头，可他也不想动。我也饿得不能动了，喂，野狼3号，你去吧。可是我也饿的。虽然野狼3号也很想吃鸡，但是他也趴着一动不动。我说了，叫你去把它抓回来，我就做烤鸡给你吃，大口大口的吃，好吃极了。野狼1号一边说一边想着美味的烤鸡，滋啦滋啦直冒油的烤鸡可太香了。我才不去呢！哎，你去，你把它抓回来，我就做炸鸡块给你吃，刚炸出来的，趁热吃，好吃极了。野狼2号一边说一边想着美味的炸鸡块，热腾腾的炸鸡块可太香了。我不去，喂，你去，你把它抓回来，我就烤鸡肉串给你吃，别提多好吃了，多少串都吃得下。野狼3号一边说一边想着美味的鸡肉串，撒上调料的鸡肉串可太香了。哎，等一等，如果马上就吃了那只鸡，从明天起我们又要挨饿了。鸡蛋，我们应该让这只鸡每天都下蛋，鸡蛋好吃极了。是啊。3只野狼仍然一动不动，热烈地讨论着。煎太阳蛋吃，就要蛋黄稀乎乎的那种太阳蛋。我要把蛋煮熟了，刷，撒上点盐，然后一口吃下去。不管怎么说，做成暄腾腾的煎蛋包，再多多的浇上番茄酱，那才是最好吃的。哎呀，鸡，那只鸡，咦，不见了！我可下不了蛋，因为我是公鸡呀。小鸡早跑远了，3只野狼仍然趴在树后一动也没动。他们继续饿着肚子睡大觉。